これじゃ足んないよね。アンジェ。おい、何してる？校霸路见不平，没曾想被主任撞见，误以为他正在欺负同学。被欺负的人想帮他解释，却又被一旁的混子眼神警告。面对主任的口诛笔伐，校霸也不愿做过多解释，只是转身将钱递给了被欺负的人。うるせえ、俺の勝手だろ。虽然幽助已无惧任何诋毁，但心情也难免有所波动。可好巧不巧，老对手桑原又在这时找上了门，扬言昨日状态不佳，今日必定将其掀翻。此时的幽助嘴角比 AK 还难压，正愁没有地方发泄情绪，而结果也毫不意外，桑原又再一次被打了个狗血淋头。桑原的出现无疑让幽助乐以忘忧，殊不知真正的麻烦却才刚刚开始。一辆货车正失控地冲上人群，现场尖叫声不绝于耳，偏偏此刻一名儿童误入其中，幽助来不及多想，直接飞奔过去将孩子推至一旁，但自己却被疾驰的货车夺去生命。可没想到下一秒，他竟又完好无缺地站了起来，但不管他怎么喊叫，周围的人都当他是空气，直到一个人径直穿过他的身体，这才意识到自己已经凉透了。俺は幽霊になっちまったのか。而灵界使者的出现则更加印证了他的想法。就在他疑惑自己会上天堂还是下地狱时，灵界使者突然打开了灵界的入口，接着他们乘着小船往阎王的府邸飘去。而幽助显然还没准备好面对这一切，就这样被带到了小阎王的面前。这里有他从出生到死亡的所有记录，而负责管理投胎的就是这个叼着奶嘴的小阎王。由于幽助舍生救人的举动，他直接开门见山让幽助复活，但条件是成为灵界侦探，去帮忙铲除游荡在人界的妖魔鬼怪，接着幻化出一只魔虫，表示就是他钻入了货车司机的体内，导致货车失控，让他领了盒饭。这下既可以为自己复仇，又可以复活，幽助应该没有理由拒绝。いやいや。幽霊になってまで指図されたくねえ。まああと、俺が死んでみんなせいせいしてるだろうしさ。就这样幽助自以为洒脱地游荡在人界，甚至还前去参加了自己的葬礼。可没想昔日的同学对他的死漠不关心，反倒是天天找他打架的桑原哭得死去活来。这让他冰冷的心有了些许慰藉。可当他看见情绪低落的母亲，还有为他的意外而痛哭的同学银子，他才感受到活着的意义。可没想到这时魔虫又出现作怪，就在附近的桑原也被叫声惊到。当他赶去时，只见周围被大火包围，在灵界的小阎王早已观察到了一切，便立即将这个消息告诉了幽助。因为此刻大火已经烧到了他家的房屋，为了不让幽助的尸体燃烧，同学银子义无反顾地冲进了火场。可银子一个弱女子根本搬不动，状态为灵体的幽助又无能为力。更糟糕的是，银子又因为缺氧晕了过去，同时屋顶的木块又突然解体。好在幽助突然觉醒了灵力，扛了下来。他请求小阎王快帮帮自己，条件自然是答应他成为灵界侦探。こいつが死んだら生き返る意味なんてねえんだよ。その言葉忘れるなよ。随着小阎王的施法，幽助就这样活了过来，接着抱着银子逃离火场。来不及与母亲解释，他又马不停蹄向魔虫的地方赶去。而此时桑原一行人正被魔虫痛扁，完全没有一丁点还手之力。好在最后幽助及时赶到，一脚便将其踹飞。可被魔虫控制的男人变得超强，不管幽助如何攻击，他总能做出及时有效的反击。显然想用体术屈服魔虫是不可能的。好在这时小阎王开始教他利用灵力，告诉他将所有的灵气集中在一点上，然后再全力打出这一击，就像刚刚在火场那样。可还没等幽助好好领悟，魔虫又再次进行了优化，这次男人的手臂竟直接长出骨刀。动作太燃了，看得我都想进去打两拳。可光靠拳头是不可能战胜魔虫的，幽助只能边战边退。恰巧这时魔虫刺穿了一个煤气罐，幽助则找准机会一脚将其与煤气罐通通踹飞，而煤气罐又刚好跌落在火焰旁边。机智的幽助见状立马捡起了一旁的铁板。
내가 내가 죽고 싶게는 굳듯 Rocket 배역 두팅 어린 김피 예래 굳듯 좀 자도 밝은 깨래 깊이 쫓은 영마 어떤 티콘 바삐 두개 솟은 뜻이 깨래 우뜻 팀의 수뜻 군비 국중 정글 巨大的爆炸让魔虫行动能力放缓。幽主知道这是最好的时机，将其踢倒后，直接骑在了他的身上，然后努力将所有灵气集中在右手。飞影悠游白书中最强刀客，仅用一刀便将汽车劈成两半，而他之所以这么做，是为了车中价值连城的冰泪石，这是冰女在极度伤心下的眼泪。富豪为了他将冰女抓住圈养，经过长达半个月的折磨，才迫使冰女留下了这颗冰泪石。而这个冰女不是别人，正是最强刀客飞影的妹妹。为了找到妹妹的下落，她与藏马和钢鬼合作，闯入灵界，各自抢夺了一件宝物。而飞影则抢走的是降魔之剑，接着她用此剑在额头上一划，邪眼师飞影就此得名。然后她将冰泪石放在邪眼处，立马感知到了妹妹正在富豪的别墅。可当她赶去，却又被小马仔告知冰女已经转移，显然富豪的背后有高人指点。恰巧这时，作为灵界侦探的幽助又找上了门，宝物的丢失引起小阎王的高度重视，因此找回宝物的大任便落在了幽助身上。显然他与飞影的实力差距太大，而幽助也很快认识到这一点，开始在小阎王这里拼命练习灵力控制。然而还没等到他实力增长，钢鬼又开始拿着魔球吸食魂魄，并且这个老登还专挑孩子的纯洁魂魄下手，这让幽助愤怒不已，开始将重心全力转移到钢鬼之处。经过小阎王的灵境探索，他也很快锁定了钢鬼的身影。察觉危险的钢鬼躲进了一家修理厂，然后故意将魔球丢在地上，引诱幽助弯腰去捡。幽助明白正面对抗不是对手，开始凭借轻盈的身体寻找机会，但钢鬼可不是吃素的。好在追逐中，幽助机智地钻进了车中，获得了短暂调整的机会。钢鬼为此暴怒，捡起地上的小电驴便向其扔去，接着又对着车进行惨无人道的破坏。不得不说这句的打斗场面还是不错，幽助更是被打得满头大汗，但钢鬼不给他一丝喘息的机会。好在他一个翻滚进了车内，然后趁机躲了起来，接着试图发动自己的灵力手枪，但越是紧张就越无法集中注意力，他只能跑出去发动偷袭，但也仅仅是打了微不足道的一拳而已，就被钢鬼抓住狠狠往地上摔去。眼见幽助就将丧命于此，可突然曾经被他救过的小男孩出现，勇敢大声地制止钢鬼停止伤害幽助，但他在钢鬼眼中只是食物而已，拿起地上的魔球便将男孩的魂魄吸走。地上的幽助焦急地看着眼前的一切，就在钢鬼即将把魂魄放进嘴里的那刻，幽助终于被激怒彻底暴走。没想到幽助的灵力如此之强，被击倒的钢鬼再也站不起来，魔球中的魂魄则全都被释放出来，各自寻找着自己的主人。勇敢挺身而出的小男孩也苏醒过来，可幽助没有注意到，就在不远处一个长发男人正在观察着他，他便是盗走魔镜的妖怪藏马。可没想到一个意外的擦肩而过，却让幽助察觉到了异常气息，便一路尾随他进了一家医院。可还没等幽助为新线索高兴，藏马就悄无声息地出现在他身后。目的を果たしたら暗黒鏡は必ず返す。原来藏马有着一位患有重病的妈妈，他潜入灵界盗取魔镜，是想利用魔镜起死回生的能力救下妈妈。幽助被藏马的孝顺感动，显然他与食人魂魄的钢鬼截然不同。可就在他等待藏马归还的期
期间，灵界使者突然前来告诉他，魔镜起死回生的代价是以命换命。可这时藏马已经将手伸进了魔镜之中，当幽助赶到只看见病房一团黑雾，他来不及思考便冲了进去。他知道没有孩子的妈妈有多难过。暗黒教，我的命是半分分给你，你别了。随着幽助的声音落下，他俩又被传送到了病房，而藏马妈妈病情也随之好转。而幽助虽然丢了半条命，但从此多了一个妖怪兄弟，那么现在就只剩下飞影手中的魔剑了。但飞影却不知道现在他已身处险境，由于抢兵卫时的举动让富豪嗅到了危险气息，他立马向抓兵女的左京打去电话，告诉他诺不解决掉飞影，那么天坑交易的事情就此作罢。原来在以前人界和魔界相连，妖怪时常潜入人界捕食人类，好在后来灵界在两界之间画出一道界限，才将人界与魔界分隔开来。而位于市中心的天坑便是魔界进入人界的入口，而这个天坑又恰好在富豪的手中，于是居心叵测的左京便用兵女与其交换，那么他自然不会让飞影坏了他的好事。ドグロ、新しい仕事の依頼だ。面白い案件だといいけどね。这就是来自最强妖怪的压迫感，也是男主幽助无法逾越的山峰。但在他成为妖怪之前却是一个人类，在参加暗黑武道会时，妖怪溃炼把他完全击败，并随手杀死了他的家人与伙伴，这让他在追求极限武道路上越走越远。最终再次参加暗黑武道会复仇溃炼，得到冠军后他选择转生成为妖怪，于是人界最强武道家户与吕帝就此消失。而他之所以愿意和左京合作，是想打开魔界与人界的界限，毕竟在人界他已无敌于天下。トンネル開けてでも魔界に行かなきゃ戦う相手がいないからね。与此同时，富豪也按照左京的指示将冰女运到了一座孤岛，但没想到关进牢房的那刻却发现冰女竟离奇的失踪了。原来是护卫对她暗生情愫，准备带着她逃离孤岛，岂料最后登上飞机的时刻却又被护与吕兄拦住了去路。显然人类在妖怪面前毫无抵抗之力，被击中的护与吕兄仅用三秒便复原，接着一发攻击终结了护卫的生命。冰女见状跪地哭泣不已，但这样只会让富豪收获更多冰泪石。左京的实力如此强悍，他们的天坑交易自然得以继续。不过曾闯入富豪家的飞影与幽助却成了富豪的心病，但左京却告诉他不必担心，因为像这么屌的妖怪他有四个。与此同时，幽助也没有闲着，小阎王为他安排了一个师父幻海。在50年前，他是与护与吕追求武道极限的伙伴与恋人，对灵力的使用更是登峰造极，但幽助这个臭小子却只想着速成。为此幻海师父决定给他点颜色看看。他明显不是幻海师父的对手，甚至都没能逼出幻海的拳头。可没想到幽助天赋异禀，仅仅是看了一遍便学会了刚刚幻海的招数，这让幻海看到了希望，臭小子假以时日必定一鸣惊人。而与幽助一同拜师的还有他的好友桑原，相比于幽助投机速成的想法，桑原则老实得多，不断用木剑劈砍着巨石，因为巨石劈开之日便是他出山之时。而为了不输给桑原，幽助开始长达半月的刻苦训练，可这时的他却又产生了退意，因为按照现在的进度，不知何时才能打败飞影拿到魔剑。直到他又看见桑原正日夜练习劈石，劈得连拿剑的手都在颤抖。原来上次与魔虫大战让他感受到了自己的渺小，他不想再输给任何人，更不想保护不了身边的伙伴。桑原的成功让幽助大受鼓舞，开始更加专心的练习灵力控制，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幻海见时机成熟，告诉他幻想自己是一根水管，只要夹住水管出口越久，那么他凝聚的灵力威力就越大。但这直冲云霄的灵力跑却也将护与吕帝惊动，这么多年终于看见个有天赋的了。而幻海也清楚护与吕帝即将赶到，便将灵光玉托付给了幽助，这是灵光波动拳的秘诀，也是幻海对幽助灵力的传承。将幽助与桑原送下山后，幻海便独坐在院内等待最后结局。而护与吕帝也不出所料的来到此地，曾经的恋人如今针锋相对，他一眼便看出幻海将灵光玉传给了别人，那么幻海对于他来说就没了任何价值。ならば
どちらかが消えるしかないね。而失去灵光玉的幻海完全没有抵抗之力，仅仅片刻功夫他便倒在了泥坑之中。但此刻的幽助对危险没有丝毫警觉，殊不知护与吕帝的同伴们已开始行动，竟化身成飞影的样子将其女友影子绑走。他来不及多想，一路追到了真飞影的落脚之处。幽助话不多说，直接展开突袭。而经过这些天的练习，明显没有了上次对决时的窘迫。而飞影以为他还是原来的他，依旧没有拔刀的想法。直到幽助一发灵力铁拳，将水泥墙壁硬生生砸出一个大洞，这个最强刀客才意识到今非昔比。接着幽助趁热打铁，不想给飞影一丝喘息的机会。而飞影也不再客气，终于拔出了他手中的刀。就在两人准备殊死一搏时，一根藤蔓突然出现在了他们中间，来人正是他们共同的朋友藏马。他告诉幽助影子并非飞影所绑，而是护与吕兄变化的飞影所为，目的是想让他们自相残杀。现在飞影的妹妹与幽助女友影子都被送到了一座孤岛之上，恰巧此时桑原也赶到了此地，于是四人一同踏上了拯救之旅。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した。皆様を首くくり島へご招待するよう主人から仰せつかっております。这是飞影目前遇见的最强对手，也是他想救出妹妹的必经之路，而五威根本不给他喘息机会，提着巨斧便向他劈来。好在飞影凭借轻盈身姿跳上高台，可下一秒五威直接怒吼起飞，然后一刀便将高台劈烂，强大的压迫感瞬间涌来。接着五威趁热打铁，巨斧在他手中轻得像玩具，似乎根本没有笨重感，这让飞影只能不停地换位躲闪。可五威的攻击密度实在太高了，甚至最后来了一个轮圈蓄力横劈，虽然飞影及时用刀挡住了，但强大的余威却将他脸蛋划破，显然一寸长一寸强。于是飞影开始尝试近身搏杀。果然近身之后五威完全不是对手，但他也明白一寸短一寸险的道理，开始脱掉身上相对笨重的盔甲，然后一发力浑身便围满黑气。飞影见状直接飞身跳劈，但五威的身体竟比盔甲还硬，震得飞影的手颤抖不已。而这便是他引以为傲的金钟罩。接着他手抓黑气，连续不断的隔空向飞影打去。飞影被五威的绝技打得遍体鳞伤，可正当五威觉得已大获全胜时，飞影竟拖着疲倦的身体站了起来，接着拆开绑在右手上的绷带，只见一条黑龙纹在手臂之上，然后右手稍微用力，黑龙竟从他的手掌中钻了出来，而这正是飞影的绝招黑龙波。不过五威见状也没怂，开始聚集全身黑气，想与飞影的黑龙波一较高下。最终五威以惨败收场，飞影的右手也付出惨痛代价，而一同上岛的伙伴们也没闲着，开始往孤岛深处走去。可刚走到一半，他们又被邪术师黑鸦拦住，而这次留下阻挡的则是狐妖藏马。两人话不多说，直接开干。一开始黑鸦就拉近距离，这让藏马的长鞭无法发挥优势，好在藏马也聪明，利用长鞭画圈让黑鸦无法接近。为了逼出藏马的真身，开始不断用空气炮对其轰炸，藏马只能利用灵活身姿闪躲，可人的身体对他来说还是太过笨重。最后耐心全无的黑鸦直接开打，无数空气水珠立马遍布藏马周围。
这直接将黑鸦激怒，开始对藏马进行惨无妖道的饱和式攻击。看来藏马此次在劫难逃，但黑鸦却没有放松丝毫警惕。果不其然，片刻功夫，藏马的声音就从身后传来，他终于还是逼出了藏马的真身。而这次面对黑鸦的空气炮，明显比人身快得多，快到根本看不清他是如何位移。到最后，他甚至不用位移，身旁长出的含羞草会为他挡下一切。而现在两极反转，陷入闪躲困境的则是刚刚装备的黑鸦了。可就在黑鸦即将暴毙之时，藏马突然察觉藤蔓有点不对，果然仅过片刻，含羞草全部枯死。原来妖狐化消耗的灵气巨大，而这时黑鸦趁机偷袭，藏马也转瞬变回了人形。面对暂时失去妖力的藏马，黑鸦开始对他进行无情轰炸。不过藏马并没有放弃挣扎，反而目标明确，拼尽全力扑倒在他受伤的左手边。因为就这片刻功夫，他已将含羞草的种子埋下，然后随着藏马的一声令下，含羞草便从黑鸦的体内开了花。最终藏马也完美完成了他的任务，那么现在就只剩下桑原与幽助。而为了更好地找到冰女与银子，他们选择了分开行动。与此同时，银子设计搞定了护卫，带着冰女逃出了牢房，又刚好在转角处碰见了桑原。岂料他们的结束却才刚刚开始，竟无意间闯入了妖兽的房间，这可要了老命了。来不及多想，他们拔腿便跑，可又怎么跑得过妖兽呢？为此，桑原开始以自身做引子，让银子与冰女能够全身而退。眼见桑原被妖兽追得迫在眉睫，这时银子看着头上的卷帘门，灵机一动。虽然有惊无险度过妖兽危机，但他们的举动却被左京看在了眼里，立马派遣护与吕兄拦住了他们去路。桑原这暴脾气，直接抡着铁棍敲了上去，可没想到对方是个能变形的家伙，这让他完全没有抵抗之力。好在仗义的银子远程协助，吸引了护与吕兄的注意。恰巧这时，魔虫的痛苦回忆又再次袭来，终于想起了自己也是练过灵剑的人。不过仅凭这样可以无限再生的吕兄是死不掉的，他们只能趁着复活的空隙快速逃跑。而另一边，藏马与飞影又正好相遇，开始结伴往孤岛的最深处走去，因为他们知道幽助将面临什么怪物。这就是最强妖怪的绝对实力，男主幽助在他面前犹如玩具。接着护与吕弟趁热打铁，根本不给幽助一丝喘气的机会。但幽助也不是傻杯，知道正面决斗毫无胜算，开始利用周围环境想要智取。可护与吕弟实在是太强了，他的一切行动都被完全看穿，难道护与吕弟真就这么无懈可击？接着他取下墙上的铁梯，想要给幽助致命一击。好在飞影与藏马及时赶到，三鹰战吕布的局面正式形成。与此同时，天坑也被左京逐渐打开，无数大妖的声音也从中传来。幸好小阎王及时施法，暂时先将妖怪们封印在了其中。而左京之所以想打开人魔之间的界限，是想在有限的生命看到更广阔的世界，于是他便用生命与小阎王打赌，若是幽助三人战胜护与吕帝，他就关闭机器再自杀谢罪，反之小阎王便破除这道结界。那么现在人类的命运就全都聚集在了这场对决之上。显然护与吕帝的实力还是太强了，三人的合力都不能伤他分毫。但很快藏马利用藤蔓将其锁住，然后一拥而上，可护与吕帝却轻松地接了下来。他笑了，终于感受到一点来自三人的压力，接着便来到了护与吕帝的反击时刻，随便的一拳便让藏马倒地不起，飞影也被他一脚干倒。一旁的幽助想发动灵力手枪，直接被护与吕帝来了一个狠狠的抱摔，然后像抓小鸡似的掐住他的脖子，准备给他来一拳时，缓过来的藏马突然出手不止。
хун, би потонуте хун, би потонуте хун, би потонуте хун, да, тонуте хун, би потонуте хун, би потонуте хун, би потонуте хун, да, да.这灵丸的威力确实巨大，但仅过片刻，护羽吕帝又从废墟中走了出来。与此同时，桑原等人也闯进了这里，当然追杀他们的护羽吕兄也在身后。看着倒地的众人，他兴奋不已，开始表扬弟弟的能力，同时侮辱起他们的师父幻海，并告知幻海已经被他弟弟杀了。岂料这时护羽吕帝竟直接将其抓了起来，然后一拳便送他上了西天。因为幻海除了是幽助的师父，还是他曾经的恋人，幽助则陷入巨大的悲伤之中，回忆着师父曾经传授武艺的瞬间，终于将所有悲伤转化成了复仇动力。这就是灵光玉的威力，难道护羽吕帝就此下线？岂料这时地面突然崩塌，护羽吕帝从迷雾中走了出来，但这次却是他作为妖怪的本体，而幽助则是第一个能把他逼到这份上的人。紧接着他拇指向内呈现弹射状，轻轻一弹便产生巨大的气压，这就是最纯粹的力量，就算幽助使出浑身解数，始终突破不了这一根小小的手指。好不容易抓住机会发动灵丸，但对于完全体的护羽吕帝来说根本无伤大雅，反倒是他像小鸡似的被高高举起，但他并没有终结幽助的生命，因为曾经的他被妖怪溃炼杀掉伙伴，从而激发出斗志成功复仇。现在他想以同样的方式激发幽助斗志，便径直朝着冰女和女友银子走去。虽然还能站立的桑原拦住了他的去路，但为了让幽助释放全部功力，他不介意多杀他这一人。看着伙伴惨死在自己眼前，幽助的潜能终于被全部激发，就连小阎王都不敢相信，现在的他灵力居然与护羽吕帝不相上下。接着幽助拿出全部灵力发动灵丸，周围瞬间地动山摇，而这也将是决定胜负的最后一搏。灵力耗尽的幽助倒了下去，护羽吕帝则满意的笑了，终于有人能逼出他的全部功力。对于追求武道极限的人来说，还有什么比这更美的事情吗？不过硬吃幽助大招也耗尽自己100%的功力，心满意足的化为了灰烬。而桑原护羽吕帝并没有下死手，只是为了激发一下幽助的潜能，在冰女的治疗下他逐渐恢复过来。对赌失败的左京则按照承诺关闭了位于天坑中的机器，当然自己也吞枪而亡，一切又都回归了该有的平静。但护羽吕帝的救赎却才刚刚开始，当年眼看着伙伴与家人被妖怪吃掉，让他对当时的无能愧疚至今，所以他自愿下到第18层地狱，想自我惩罚来得到救赎。他总说自己抛弃了一切，实际上是他的一切都被夺走，不断变强只是自欺欺人的借口罢了。死んでも治りゃしないんだから。世話ばかりかけちまったな。